Sumeru. 欢迎各位旅行者来到。Welcome to Sumeru. 经历了漫长的筹备阶段，原神的3.0版本与草之国须弥终于要跟大家见面了。可以说啊，须弥地区的开放有着非常特殊的意义。一方面呢，旅行者们可以前往新的国度进行探索；而另一方面，草元素的加入也使得原神的7元素体系最终完成。在之前的旅途中啊。 大家也听到过一些有关须弥的传闻，在那里等待我们的会是什么样的文明？旅行者又会有哪些奇遇？草元素又会给冒险增添哪些新鲜的体验呢？那么今天我代表原神项目组的所有同学，诚挚的邀请旅行者们一起来看看须弥的风景吧。 Have you heard of Ermansol before? The Dendro Archon is known as the God of Wisdom because her consciousness is directly connected to it. To the people of Sumeru, she's not only a symbol of wisdom, but also of power and kindness. And she disappeared in a great calamity a few hundred years ago. Oh my god. The sages later found the newly born Dendro Archon and whisked her back to Sumeru. It's Lesser Lord Kusanelli's birthday. Nilu's Dance of Sub-Zerus is about to begin. The most important performance at the Sub-Zerus Festival. It's so beautiful, dude! Flowers began to dance. Countless beautiful Parisars began to bloom wherever she stepped. Though we're just tiny people compared to the divine, we still have to do our best to make sure that the birthday girl feels loved on her special day. The stage is going to be even prettier when it's festival time. I can't wait for you to see it. Trainee Horace Major Colley, reporting for duty. No, my God! Woo! Oh my God, that is so good. Grenade Amber? You say Amber? You said Amber. It said that it originates from the depths of the world. I'm afraid we rangers will be battling the withering zones here for a long time. Many plants in the rainforest are already in decline. One with the forest! Let's nip that in the butt! It's called an Akasha Termite. It's a tool produced by the Academia that utilizes the legacy of Greater Lord Ruka Devata. You may use an Akasha terminal to connect directly to the Akasha and access any knowledge you need. The Divine Knowledge Capsule should be up for a secret auction within the next few days. Use it, and you'll gain the wisdom of the gods. I need you to find someone, a traveling merchant. What kind of products do you seek, my dear customer? Oh my god, oh my god. Shazam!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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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It really sounds like something big outside of the city is being hidden on purpose. Mark my words, our god shall return. All will suffer retribution together. You all saw that just now? The Grand Sage ordered us to stop the performance. Maybe they see Lesser Lord Kusanelli's birth as confirmation of Greater Lord Rukadabata's death. Aren't you ashamed of pursuing such frivolous and meaningless activities in this land of knowledge and reason? This device, it's extracting energy from the ley line. It looks like he used the Divine Knowledge Capsule. The Sub-Zerus Festival. Boss? Go celebrate the birth of that god. What's happening? Oh, come on! Our Archon created the utopia that is Sumeru City for all scholars who sought validity, verity, and truth, while people like you wish to defile it. It would be too risky to continue the Sub-Zerus Festival at this point. I don't want to get everyone in trouble. We don't have many more festivals to waste. Are you really so ignorant, or are you just living in complete denial? The world forget. Oh my god!
在今天的节目中啊，我们邀请了原神的 IP 负责人小罗浩来到现场，来跟大家聊聊有关须弥的一些情况。旅行者们，你们好呀，很高兴也很荣幸和大家再次见面。须弥可以说是备受期待啊。I forgot to breathe. 我们终于在草之国迎来了草元素。另一方面啊，我们也将见识到一个全新的主题——智慧。那么须弥大概是一个怎样的地方呢？相信不少玩家朋友已经在游戏中遇见一些来自须弥的人物了。如果大家还有印象的话，他们大部分是各式各样的游学者，出现在各个国家进行着形形色色的学术研究。这些朋友就是须弥给大家的第一印象。须弥在提瓦特大陆上的定位是学臣，他能让众多学者和各种年龄身份的研究者不约而同的去神往。而须弥城就坐落在须弥东部的大片雨林之内。3.0 版本我们旅行者的故事呢，也将在这片新鲜的土地上展开。通过走进茂密的植群，或者说是漫天的黄沙，旅行者们会一步一步的去了解这座智慧的城邦。来到一个新的国度啊，大家可能最好奇的就是这个国度的神明了。在之前的须弥的前瞻短片中啊，我发现草神的七天神像和之前的都不太一样，看上去似乎是个很小巧的神。对，是小，很小的。须弥历来呢被称作智慧之国，座右美名的它同样也拥有着古老的经过沉淀的历史。但是须弥的神明呢，小吉祥草王却比这个国度要年轻不少。小吉祥草王是在大约500年前，也就是坎瑞亚灾变之后才刚刚诞生的。他接替了逝去的前任草神大慈树王，成为须弥的至高之神。500岁这个概念可能对于我们普通人来说是有些抽象，或者说有一种遥不可及的感觉，但对神明来说也许不过是新生伊始。那这样一位幼小的神明，他真的有能力像过去那位留下无数恩惠的大慈树王一样支撑起整个须弥吗？那这个疑问在一些教令院贤者的心中就渐渐的发芽。竟然是这样吗？教令院我已经听说过很多次了，似乎是个聚集了许多学者，掌握了大量知识的大学院，但没想到教令院贤者竟然连神明的力量都可以质疑。大伟哥问到这件事情啊，我们就要先说说教令院的来历了。在漫长的历史当中，须弥历经浩劫，种种险情都被大慈树王一一的化解。大慈树王创造出雨林，使得须弥人能获得安宁的生活，而须弥最初的教令院便是由长久的去追随大慈树王的学者组成，他们各司其职，协助大慈树王管理须弥。I'm recording. 如果说须弥有什么人什么组织最能够理解大慈树王的力量和哲思，那就只能是教令院了。所以在大部分人来 yeah, 大慈树王是全知全能的智慧之神，他的离去让所有的须弥子民都感到痛心。那他的消失象征着一个辉煌时代的落幕，一段传奇就此画上句号。那在大慈树王去世之后，教令院的贤者们就开始着手掌握权力，以须弥的管理者自居。细心的老玩家可能已经从八重神子那里听说过了，知识在须弥是作为一种资源被统一管理的。但大家或许会觉得无法想象，那知识该怎么去管理呢？那实现这件事的媒介就是经由教令院改造过的虚空系统啊。这种系统本来是大慈树王的遗产在经过教令院改造之后，会对知识进行统合和细分。But knowledge 之后分发给民众。Is the resource? Is that the money? 接受方啊，须弥的人会从名为虚空中。If I were to live in Sumeru, 这样一种设备当中去直接获取相关的知识。Because I'm dumb. 俗话说，知识就是力量。你这么一看，教令院的权力很大啊。那么，如果我们旅行者朋友想要去教令院，该怎么走呢？如果我们想要去教令院所在的须弥城，我们可以选择从最靠近须弥的层岩去渊出发。那走这条路的话，我们需要穿过一片规模很大郁郁葱葱的雨林。这片雨林被称为稻城林内部栖息着很多极具特色的神奇生物，比如说形态各异的驯兽，还有一些憨厚敦实的驼兽色彩很鲜艳的鸣蚕鸟等等等等。那同时雨林内比较潮湿的气候和富集的草元素也令这一带的植物长势很凶猛借由这些特殊条件，雨林内部有着独一无二的很奇幻的景色。那这片区域神秘又复杂自然也潜藏着不少危机比如有一些破坏生态平衡的污染比如说让行人陷入麻烦的一些元素魔物等等。那须弥呢就有一支队伍是专门应对这些情况而成立的，
他们聚集在稻城陵的化成锅，人们称呼他们为巡灵员。But how much is the storage here? 就被称为巡灵官。哦，这位有着非常显眼又可爱的大耳朵的这个少年，应该是巡灵官提纳里吧？啊，没错。I'm gonna pull him. 巡灵官提纳里是一位主修植物学的学者，他来自教令院的六大学派之一，同时也是其中规模最大的学派申论派。以优异的成绩毕业之后呢，提纳里他没有选择留校任教，而是来到稻城里成为了一名能够随时接触植物的巡灵官。看起来还是会很厉害的研究员、啊、这让我想起来之前遇到的一些深受研究课题和论文折磨的虚拟学者们。这么看来提纳里可以称得上是年轻人了吧。提纳里虽然教令院有很多学者都认为啊，提纳里你这个学霸跑去当巡灵官有些大材小用了，但他自己呢是相当的乐在其中的感觉。Because in Chinese, I think there's no R. It's L. Or was it Japanese? I don't know. 严谨细致，对同伴和下属呢也十分的关心。他在巡灵队里面很有名望，是公认的一个领头人。不同于有些只关注刻板研究和书面知识的迂腐学者，提纳里他说话干脆，做事利落，同时又很会对症下药。有他在，遇到危险的人就能快速的脱离险境，获救者们通常也都很感谢他。但是在被救的人里面，偶尔也会出现一些屡教不改又总是惹各种麻烦的人，他们会乱扔垃圾，污染环境，乱吃森林里的毒蘑菇，对于这些人，提纳里则会毫不客气的去教训一番。哎，听上去雨林和人类是在互相制造困难呢、啊，而巡灵官需要去解决双方产生的问题啊，有的忙了。是，除了人为的因素，雨林自身也存在着不少问题。比如说巡灵队们正在治理的一种叫做死域的现象，它会危及雨林中各种动植物，甚至是穿行其中的人类的生命。只有神之眼持有者才能抵御它的侵蚀。那有关死域的更多故事，大家可以在虚拟的魔神任务以及提纳里的传说任务锅湖之章中去深入的了解。哎，接下来的这位角色柯莱是一位见习巡灵员，听上去应该是提纳里的下属吧。柯莱他既是下属也是学生。早在加入巡灵队之前，柯莱有一段沉重的往事。他经历过病痛、实验和逃亡，最终呢在蒙德被我们热心的西风骑士团救下。当时曾经在须弥教令院求学的丽莎就联系了他的老师，于是柯莱就被教令院的使者赛诺带回了须弥。这段往事也就此告一段落。哎，现在的柯莱长大了好多啊，看来他在须弥成长了不少呢。确实。She looks like Lumine. 成长的过程呢，总是。She looks like Lumine. I cannot. I feel like she. 让柯莱他变得有些与众不同。他虽然有丰富的经验。She's a reskin Lumine or something. 但是呢，却缺少基础的人文知识。所以现在的柯莱呢，他一边跟着提纳里师傅识字，认字，一边呢在巡灵。柯莱希望自己能够战胜过去，成为一个热情善良、有能力去帮助他人的人。为此，他付出了很多的努力。再加上师傅的悉心教导，还有巡灵队同伴们的关心，他确实成长得很快。I feel like this，真是让人欣慰啊！这种走向美好未来的感觉。I feel like this live stream was like, just, 当前身处巡灵队的柯莱已经跟之前有很大的不同了。Just because Tower of Fantasy just released last 今后的变化呢 ？Four days ago, I don't know. 旅行者和我们一起去见证。They really stepped up like this time. 那么在告别了稻城陵之后。终于要来了吗？这座围绕巨树建成的城市应该就是须弥城了吧。是的，须弥城依托巨大的圣树而生，它拥有上下很多层结构。那大家从树根处出发，最先见到的是很具有生活氛围的大巴扎。这些极富须弥风情的建筑群里有不少大家将来会经常拜访的场所，其中有些是我们的老朋友啊，比如说冒险家协会，还有一些呢则是新的面孔，比如说祖拜尔剧场啊、普斯帕咖啡馆等等。看来在邪术之城啊，一杯提神醒脑的咖啡是必不可少的。确实，说到学术啊，我们从大巴扎再往上走，就终于会抵达位于我们树干中间部位的教令院。在这里呢，大家会见到一起讨论的或是独立思考问题的很多学者。我们在前面的介绍中提到过，教令院共有六大学派，从属于六大学院，每个学院呢都有自己的代表颜色和代表标志。大家如果来到教令院，如果搞不清眼前学者的身份，可以通过辨认他们身上院徽的颜色去区分他们的学派和学院。哎，说的我有点好奇啊，自己可以加入哪个学院呢？刚刚说教令院是在树干的中间啊，那也就是说在上面还有别的地方吗？哎，对，
在靠近树顶的位置呢，有一座人迹罕至的宫殿，它坐落在这么独特的地方，可能察觉这一点的大家心中已经有了一些自己的猜测吧。不过想要进入这个宫殿可不是一件容易的事情。那实际上虽然须弥城里面又热闹又繁华，来往的客商旅者呢可能会察觉，大多数须弥城市人对于大慈树王的传说耳熟能详，但对于现任的小吉祥草王却知之甚少。那须弥城受到教令院的严格管控，我们的旅行者如果想做一些有意思的事，可能会在这里遇到不少限制和麻烦，所以前往须弥的另一个地方奥摩斯港或许是一个不错的选择。我听说奥摩斯港是个与须弥城不同啊，是一个很自由的商港，那汇聚了众多的商人和旅团，说不定从他们那里啊会听到许多新故事啊。确实奥摩斯港呢，它是承载了须弥对外贸易的港口，这里有许多来自其他国家的商人和他们的船队。由于这一带人员混杂，交易频繁，位置呢又远离须弥城，它受到教令院的管制呢会相对宽松一些，算是在须弥方便进行灰色交易的一个地带啊。众所周知嘛，交易就一定会出现商品。我好像明白了，这里应该要多利登场了吧。啊，对，没错，下面就有请我们神奇的旅行商人多利。又是一个很可爱的角色啊。作为一个哟 ，I love that 多利啊，他只要有钱，什么生意都敢接。只要你买他的货物，他就会以极大的热情来对待你。多利非常有意思，他身上同时拥有很多个须弥之最啊，最不可思议的渠道，最神奇的商品，最难以预测的出没地点和最离谱的要价。虽然他报价总是很惊人，但是如果想得到一些无法从正常渠道购买的特殊商品，须弥人还是不得不和他进行交易。而且多利确实是一个销售奇才，他能用精湛的话术说服客人们乖乖掏空腰包，就连神秘的灯中精灵都会为他提供帮助。在我们 3.0 版本中，须弥的魔神任务第一幕穿越烟尾与暗灵和第二幕千朵玫瑰带来的黎明都会向玩家朋友们开放，而整个须弥的主线剧情将会从 3.0 一直贯穿到 3.2，连续三个版本 3.0 to 3.2、Dude, they're going to extend it! Oh my god, bro! 啊，是的，不论是对于我们这些内容创作者来说，还是对即将启程前往下一站的旅行者来说，我们的旅途都进入了一个新的阶段。这是一个传承、转折和延展的阶段，富有生命力，当然呢，也会极富挑战性。我们会怀抱着一直以来的原则和坚持，继续去探索、去创新，竭尽我们的所能，为旅行者们提供更丰富更优质的内容，也衷心希望我们的玩家朋友能在全新的土地上感受到这种生命力，看见新的可能和新的缘分，去尽情享受在须弥的这段旅程。谢谢，感谢小罗浩同学的分享。那相信大家已经对草之国有了一个初步印象了，不过除了角色和故事我也很好奇在须弥的大世界探索当中又有哪些值得关注的内容呢？那就要请大家继续深入须弥去一探究竟了。接下来就请大家和我一起去探索须弥地区的野外风光吧。小罗同学先走一步啦。First gold, baby, first gold! Wait, I'm gonna make that as my thumbnail later lah. I'm gonna make that as my thumbnail. Eh? Eight. Pakiano naman. Can you guys I forgot to how to do. Redeem. 8A, 8A, N, C, K, T, W, Y, V, R, D, 5. Ito. Oh, ayan. First code. Yang, 同学久等了。大伟哥好。欢迎回来，旅行者们。刚才我们已经聊了不少须弥的故事，还有风土人情。那接下来我们还邀请了两位制作组的同学和旅行者们一起走进须弥的野外，聊聊这片奇幻天地的区域设计和战斗设计。
那先来认识一下我们两位向导。旅行者们好，我是关卡设计师阿川。旅行者们好，我是战斗设计师阿强。好的，既然两位是我们的向导，那我们应该从哪里开始去了解须弥的大世界设计呢？那由我来先开个头。其实从之前的一些宣传视频呢，大家都应该有了解到，须弥同时存在着雨林、沙漠，还有各种各样充满异域风情的场所。那么我们设计须弥场景的时候呢，就有一个贯穿的概念，就是去营造这些比较对立的场景主题。我们在宣传视频啊，多多少少都有看见过一些啊，但具体到3.0版本呢，在这个版本里啊，那旅行者会领略到什么样的视觉内容呢？在这个版本呢，我们展现给旅行者的是以森林为核心的场景。在创作过程中呢，大世界的团队成员们一起用森林、植物等元素，脑洞出了一些具有不同视觉体验的奇幻场景。从森林这个概念去构思玩法与探索内容，由此引申出了一些新的意象，比如生命、成长与幻想。其实也不都是正面的意象，自然而然也会想到枯萎、凋零、死亡之类的概念。对对，我们把这些关键词反映在玩法上，构思出了可以发生三态变化的物件，它代表着植物生长的几种状态，每个状态都有不同的反馈与交互，等待玩家去发现。哎，稍等哦，在前传短片里啊，我们确实有看见过多态转换这个概念，但可能大家都还不太熟悉啊，你们能多介绍一下吗？多态转换这个理念是围绕草元素产生的燃烧、绽放还有激化三种反应而诞生的。有一部分草元素物件可以和水、雷三种元素交互，产生形态转换，这是一种须弥地区特有的生态特征。感觉我们和场景的交互感也会变得更强了。是的，我们刚刚说到生命和凋亡这种对立的概念。Is this the electro buff that they're talking about? 那么接下来我们就想到，这个概念能不能成为世界任务的主题呢？所以我们构思了代表生命的森林中的小精灵，还有代表凋亡的死域，这两者的对抗就是 3.0 版本世界任务的核心了。这些小精灵的样子很有趣啊，而且个体的外形也不一样。他们是不是也和提瓦特的人类一样，有着自己独特的生活圈子？关于小精灵们的渊源呢，还有生存方式都是很有意思的。不过为了让玩家朋友们能够更自然地接受新设定，我们会去细致地刻画小精灵与须弥居民的关系，增加玩家的沉浸感。回过神来的时候，旅行者们就与这些森林朋友们一起踏上了冒险旅程。玩家会和他们一同游历常年下雨的雨林、巨大的蘑菇组成的生态，以及沉睡在山边的庞大机械器官。每当玩家踏入一个新的神秘场景，都会发现更多小精灵的踪迹。在这些小精灵遇到同类或者人类住民之后，又会发生更多的故事。看来这会是一次奇妙的旅程呢。也不用着急下结论，我还想给大家展示下一片没有任何生命气息的凋亡森林。看上去有阴森森的感觉。哎，对呀，这里发生过什么故事呀？这个我还是先在这里卖个关子吧，剧情相关的内容还要等大家亲自来体验的。我只能说森林中还有很多故事与秘密等待着旅行者们去发现。好的，谢谢阿川和阿强带我们游览了须弥的野外风光。不过离开了城市啊，肯定少不了需要战斗的场合，我也来请教一下阿强，旅行者在须弥的战斗会有什么新变化吗？提到战斗中的变化，那还是要从草元素以及草元素相关的反应开始讲起。刚才我们已经在多态转换里提到了草元素的三种反应。Polymorphic transformation? 之前已经接触过了，草和水所产生的绽放反应，草和雷所产生的激化反应，都会在 3.0 版本中实装。这两种反应的变化形式，How about geodendro 了？也各有 crystallize。是的，生物受到水元素与草元素影响后，将会引发绽放反应，产生草原核。草原核可同时存在一定数量，如果达到上限后再产生新的草原核，或者在持续时间结束后，草原核都将爆发，造成草元素范围伤害。火元素接触草原核时，将会引发烈绽放，造成更强的草元素范围伤害，而雷元素则会将草原核转化为具有追踪能力的慢烧弹。如果生物受到雷元素和草元素的影响，就将发生原激化反应，使其处于原激化状态。处于原激化状态下的生物受到雷元素攻击时，将引发超激化反应，
提升此次攻击造成的雷元素伤害。受到草元素攻击时，则会引发慢激化反应，提升此次攻击造成的草元素伤害。相信这些新的元素反应会给大家带来一些不同的战斗体验。Oh, it's an electro buff, definitely. 在 3.0 版本中，除了草元素旅行者外，缇娜里与柯莱两位新角色也是使用草元素力进行战斗。新角色的技能啊，应该也是大家很关心的，快来给我们讲讲呗。那我们还是先从缇娜里。Yeah, I think it's a kind of an electro buff. 缇娜里的瞄准射击可以进行二段蓄力。Do charge that. 花旅剑。命中后还会产生能自行锁敌的藏运花石，他的战技能产生时运领域，神秘的幻象会持续嘲讽。It's a god new， 并使接下来三次花旅剑蓄力的时间减少。释放元素爆发时，会发射大量能够自行锁敌的缠藤剑。缠藤剑在命中敌人后，还将生成次级缠绕剑。缇娜里的重击和元素爆发都会造成多段伤害。配合草元素反应可以造成伤害。在日常冒险时，缇娜里的生活天赋会在小地图上显示周围的须弥区域特产的位置。作为巡灵官的缇娜里，自然也是对于野外冒险颇有心得吧。感觉缇娜里的技能特效包含很多花草的元素啊。是啊，尤其那个蓄力剑的效果。毕竟他是一个热爱植物的少年嘛。缇娜里的学生柯莱则是一位非常可爱的少女，在野外进行探险时也有着她独特的战斗方式。柯莱的元素战技将投掷飞叶轮，在飞出与返回时对触及的敌人造成草元素伤害。她的元素爆发则会令柯里安巴玩偶在虚空中不断跳跃，持续对其中敌人造成草元素伤害。值得一提的是，她的一项天赋须弥飞行冠军还会降低队伍中角色滑翔消耗的体力。须弥也有飞行冠军吗？嗯，我猜应该没有吧，这可能是因为仰慕安博他自己偷偷练出来的技能。最后一位要介绍的小商人多利则是一位雷元素辅助型角色。Electro Support 元素战技发射的断除烦恼炮，命中敌人后将产生两枚能自行锁敌的售后服务弹。他的元素爆发将召唤能与附近的角色相连的灯中幽精，为他们持续恢复生命值与元素能量。此外 ，Elemental Energy 之间的连接触碰敌人，将会对敌人造成雷元素伤害。This is something new。当旅行者选择多利来合成角色与武器培养材料时，还有一定概率返还部分合成材料。这可是神奇的多利啊！从他的口袋里多变出点什么 Elemental Energy。 另外 3.0 版本中也会有一些新的武器与圣遗物，这其中也包含了一套虚拟风格的锻造武器。一套新圣遗物深灵的记忆与噬金之梦，大家可以通过挑战全新的铸圣秘境圆觉塔来获取。那么在了解了新角色和新装备之后，那是不是就该来到野外在实战中试试看了？那就先来看看外形非常有趣的驯兽之王翠翎孔驯吧。他也是驯兽吗？看他的姿态和动作很有威严和神气，跟印象里那种驯兽那种小巧可爱。This is something we're gonna one hit。有一种山林之主的气魄。When 3.0 comes out, we're gonna fucking one hit him。翠翎孔驯具备一种特殊的活性化状态，在进入这种特殊状态时会猛烈攻击。We're gonna one hit with Raiden, yeah.Raiden comes to Sumeru. Boom. 因为火元素陷入燃烧状态，则会变得枯焦，还会向四周散播孢子，产生驯兽以摆脱这种状态。这种战斗方式有点极端啊，但还蛮有趣的，大起大落，有很多变化。还有撤电术也值得一提，它与我们之前见过的极冻术比较相似。Yuck, no way. 在于撤电术 Electro Regisvine 凝结成类似于雷元素核心的器官。而这种器官转移时将会改变撤电术的形态，凝聚出银级花蕊。I just hope that the HP of this one is not like 200,000 or something. 并在相撞后引发强大的电荷爆破。I just hope that this HP is like 1-2 million or something. So that you know you can play extra time. 在虚拟的一些地区也隐藏着新的遗迹怪物，它会周期性释放能量洪流。还会根据之前受到的伤害的主要元素类型来提高对应元素的抗性，也是非常危险的存在。
是的。This is going to come in the spiral abyss. 还会发现前所未见的敌人和新奇的生物。旅行者们可以与他们多多互动。好的，听完你们的介绍啊，我也迫不及待的想要早点来到3.0版本来体验体验了。你们制作了这么多内容，有什么话想要对屏幕前的玩家说的吗？在虚拟的大世界中，会有非常多有趣的内容，无论是战斗还是区域玩法，我们都希望旅行者可以从中收获更多与以往不同的乐趣。我们也期待他们早日与玩家朋友们见面。虚拟的开发对我们团队也是一段难忘的经历，这些旅程中的体验是我们与大家共同构建出的美好回忆，也是献给旅行者的独一无二的故事。那谢谢两位和我们一起探索了奇妙的虚拟大世界，也请旅行者们稍事休息，稍后我们一起来了解3.0版本的活动吧。回头见，大伟哥，再见。Alright, that's sick, bro. That's sick. I've been shown two codes so far, two codes.欢迎大家回到3.0版本的前瞻特别节目。刚才我们穿过了茂密的雨林，感受了草之国须弥历久沉淀的智慧，还有神秘的异域风情。没错，那么也希望各位旅行者可以早日踏上前往须弥的旅程。是啊，不过在那之前啊，我们还是请原神的战斗设计师鸡哥来跟我们聊聊，在须弥之旅中啊，我们还会遇到哪些新奇活动吧。好的，旅行者们好，来到须弥之后呢，各位旅行者也可以去往游历各处，体验一下不同的活动玩法。比如说最近啊，奥摩斯港，也就是须弥的最大的港口，里面有一家玩具店，这家玩具店的工匠们呢，正在为开发新玩具而苦恼着。那对于像我们这些缺乏童心的大人们来说嘛，做出富有童趣的玩具不是一件容易的事情，所以在活动雕琢童心当中呢，旅行者将和柯莱一起在须弥的各处寻找素材，you have a free call帮助工匠们收集，you have a free call获取巧思手技来兑换对方提供的报酬。She's free， 雕琢童心啊，确实很适合跟柯莱一起去完成啊。这么看来，活动里也会有关于柯莱的新剧情吧？没错，这次活动啊，不光是柯莱的新剧情。当玩家体验这次活动的引导任务雕琢南宫时 ，She's free， 不需要大家达成任何额外的目标，就可以直接邀请柯莱进入到自己的队伍。那你刚才有说到啊，柯莱和旅行者要去收集玩具创作的灵感。但灵感这种很虚无缥缈的，到底怎么去收集呢？啊，其实呀，灵感是有很多种途径可以去积累的。第一种途径呢，是留影，也就是大家所说的拍照。在须弥地区存在一些新奇的物种，这些奇妙的生物呢，都是童话故事当中的常客。Picture event again。我们将它的身形拍摄下来，就能够作为这些玩具外形的参考。而在须弥还有一些包含丰沛草元素的物种，它们也是值得留影的对象。第二种途径是挑战，也就是玩家耳熟能详的战斗玩法。玩家与须弥野外的两种巨兽对战，考察它们的特性，完成一些特殊的作战目标。这些异种魔兽的进化演变呢，也同样充满了奇幻的色彩，值得玩家好好去研究。第三种途径是疾行，也就是大家常说的跑酷。在须弥的密林当中，不断的穿梭、跳跃、跨越障碍与险阻，在急速冲刺、收集冒险币的同时呢，大家也可以顺便熟悉一下须弥雨林中的地形。最后一种途径则是让大家与更多的新敌人进行战斗，通过这些战斗呢，来充分的了解和体验须弥野外的生态，并且也能够去接触新的元素反应效果。
在这项挑战中触发激化、绽放等相关的不同反应时，还会产生特殊的冲击波，辅助大家完成这些挑战。看下来，这些玩法大多都是在须弥的野外进行啊。那通过这种方式啊，旅行者应该也能更好的去了解须弥啊。是的，那通过留影、挑战、疾行和利用新的元素反应战斗这几项玩法呢，大家既能够更快的熟悉须弥野外的环境与战斗方式，还可以收集到一些称为随想草稿的物品，将它们交给店员，从而换取珍贵的木刻部件，将这些部件组合成可爱的小精灵木刻，可以放在活动的展台上，希望他们可以让孩子们再次展露笑容。哎，真是一个很有童趣的活动啊，那很符合须弥啊，给我留下那种奇幻的这种印象，就像置身于童话故事中一样。是呀，那除了刚才的活动之外呢，还有一些挑战活动可以给大家提供非常新鲜有趣的战斗体验。比如接下来要给大家介绍的这个叫做异神的论证的活动，在这个活动当中，我们为大家提供了完整的试用队伍，这些队伍对大家本身的角色练度没有任何要求，而且啊，在这次活动的秘境当中，玩家还可以使用一种特殊的药剂，这些药剂可以使自身的思维快速运转，从而可以在战斗当中看到有如时间停滞一般的奇妙景象。哎，是不是可以趁这个时候我们就可以去偷袭一下？其实啊，在这种状态下，角色和怪物双方都是静止的，但是啊，玩家可以通过取景框来捕捉敌方的破绽，并释放一些特殊的技能。当玩家捕捉的破绽突破一定数量的时候呢，这些特殊技能的威力还会得到提升。通过不断的击败敌人，大家可以积累异神剂量，从而最多使用三次这种药剂。在此之外呢，一些怪物的身上还会存在一些特殊的金色破绽，捕捉这些破绽也会大幅的提升异神药剂的积累量。除了异神的论证之外呢，在 3.0 版本还有一项能够随机抽取增益效果的挑战活动，叫做片剂伸延。在这个活动当中，大家可以自己组建队伍，而系统也提供了一些试用角色。Players can form their own party. 每一个试炼分为三轮挑战。Oh, no, I mean, 在挑战中，大家每次使用特殊装置，则会随机激活一种或者多种增益效果。挑战中，我们还是需要能尽可能的击败更多的敌人来获取评分，从而获得对应的文章。Dummy Bands. 在快节奏的战斗挑战之外呢，由老朋友沃尔曼组织的密宝迷踪活动也会在 3.0 版本再次和大家见面。Oh, Dendro, 这一次啊， There's a Dendro, There's a Dendro. Yeah, you should definitely pick up the green one. If you don't, you're I don't know. 小精灵结伴寻宝时， What are you doing? 可以根据沃尔曼的藏宝图前往埋藏宝物的区域，先帮助小仙灵汲取元素力，随后在仙灵的指引下进行宝藏挖掘。除了挖掘本身可获得的奖励之外，还可以用挖到的古铁钱兑换其他的奖励。当然，大家最后还是可以选择一种颜色的小仙灵道具进行兑换，装备之后呢，就可以唤醒它陪伴自己一起旅行了。最后，在 3.0 版本，我们还会再次开启地脉遗勇活动，旅行者们不要错过哦，这也是大家非常期待的刷狗粮活动。地脉遗勇的活动啊，对于角色的培养应该会有不少帮助吧？是的。哎，新版本的角色活动起源，鸡哥也给我们介绍介绍吧。没错，我刚才还在纳闷为什么大伟哥迟迟不问角色活动起源的事情。那么好，我们现在就赶紧来看一看新版本的角色起源都有哪些角色会出场呢？在 3.0 版本第一期的角色起源中，全新角色缇娜里将在寻域议会活动中获得概率 up。而在同期的角色活动起源二中，将会开放钟离的复刻活动，新角色柯莱也会作为 UP 角色出现在这两个角色起源当中。需要提醒大家的是，缇娜里并非限定角色，他会在 3.1 版本更新后加入常驻起源。Hi, Will Luffy. He will be featured in the standard banner. 大家的老朋友甘雨和珊瑚宫星海这两位角色都将会迎来复刻。There's no way I will wish.He will, 而新角色孤立也会出现在第二期的两个角色群中，获取概率 After the 3.1, he will be featured in the standard banner. 谢谢鸡哥啊，一口气给我们分享了这么多的这个活动内容、啊。I cannot rewind it, bro. I cannot rewind it. 还有一个问题啊，
3.0 版本中有关系统方面的更新和未来规划。 I read it 给旅行者们透露一点点呢？当然可以了，我们的系统设计师同学、no、也给大家准备了一些优化和更新的内容。首先对于各位还奋战在诸圣秘境当中的旅行者们，我们有一个好消息要带给大家，所有在 1.2 版本前更新的五星圣遗物现在都可以在环圣奥迹系统中进行转化获取了。在环圣奥迹系统当中呢，我们可以通过消耗三个五星圣遗物来制造指定套装圣遗物的圣石，从而获得一件指定套装中的五星圣遗物。此外，在新版本中，我们也准备了三个全新的小道具：王树瑞柚、试验型超燃灯和鱼线稳定器。王树瑞柚可以使旅行者在使用该道具后直接获得附近树木的木材，试验型超燃灯会通过消耗矿物来提高食材加工的效率，而鱼线稳定器则可根据过去钓获的鱼类数量，在钓鱼张力处于最佳张力区时提供不同等级的提升效果。哎，听上去还挺方便的，那希望我们这次的优化可以进一步的提升玩家的体验，让大家能够更畅快的进行冒险。没错，那与此同时呢，还有一个关于未来版本的消息，3.0 到 3.2 版本的持续时间会调整为5周，我们也会相应的调整版本内容计划，但不会因此减少每个版本的玩法内容。好的，其实今天啊，我也给大家带了一个有关新地区的情报。随着 3.0 版本的到来啊，须弥地区的音乐也会和地图同步开放。相信在之前的宣传视频中啊，大家已经对须弥音乐有了初步的印象。那么接下来啊，我们给旅行者准备了须弥音乐的现场实录啊，让我们一起感受一下须弥音乐的氛围吧。
What about the second phase though? We haven't. Oh yeah, they said the Ganyu Kagomi. I forgot. So I'm not gonna wish now because like, there's no way I'm going to wish because Kole is free. Yeah, there's no way I'm going to wish in that. There's no reason to. Who are you going to pull for? I don't know. Because why should you pull in the Tenali banner if she's gonna be featured after the fires? I mean, you can just wait. That's gonna be the music when you battle a hilly churl. Yo. Confirm ba lalakas Electro? Yeah, kinda. Yeah, that's it. Sorry. Yeah, this is the music when you're battling an... A hilly churl. No, I'm not joking. For sure, this is it. Yeah, this is it. What is that? What is that? What is that called? Oh my god, I'm so ignorant. I don't know what is that called. I've always wondered what does this do, you know? Oh, I don't know what. I don't know how. Huh? The stream is lagging. The stream is lagging. The stream is lagging. No way. The stream is lagging. The stream lagged. It's not me. Oh yeah, the stream lagged. The stream lag. Okay. The stream is lagging. Huh? What? Yeah, the stream lagged. The stream lagged. Oh my god. The stream lagged. Oh, yo! Oh my god! The stream lagged! Okay, there we go. Get the fucking... What a nice. Ha
I cannot, I cannot. Yeah, there's stream lag. What's the banner? Tenyari, Zhongli. Second phase, Ganyu, Kokomi. That was holy shit. That was really good. 这次的虚拟音乐呀，能够听出非常浓郁的异域风情。是的，我也有这种感受。此次原神的音乐制作团队 Hoyo Mix 与伦敦交响乐团以及民乐艺术家们合作，克服疫情和地域时差，共同完成了虚拟地区的音乐录制。在管弦乐基底之上，加入了许多特殊的传统乐器，比如乌德琴啊、西塔琴啊、班苏里迪等等。我们也将在后续阶段陆续给大家带来虚拟音乐专辑和音乐制作的幕后故事，希望大家在进入到 3.0 版本后能够感受到与蒙德、里约、道奇地区完全不同的音乐风格。此外 3.0 版本期间我们也将发布版本 PV 主题专辑《流星的轨迹》，该专辑将收录自 1.1 版本起Hoyo Mix 音乐团队为原神版本 PV 创作的原声音乐。这张全新的专辑也是原神与旅行者们共同的回忆。在未来，我们的冒险之旅也将携手并进，不断延续。All right. Ito yung pinakabago, this one. Yu 新的伙伴邂逅，与新的奇遇相逢，是冒险故事里永恒的主题。我们期盼着旅行者们在虚拟的旅途中也能获得惊喜与感动。每一次和旅行者们做内容分享，对于我们来说都是历练与成长的过程。除了将反复雕琢的游戏内容呈现给玩家，我们同样希望可以将对原神、对游戏的热爱传递给屏幕前的所有人。虽然今天的节目即将结束，但旅行者们的冒险永无止境。就让我们在新的故事中再会吧，旅行者们，再见。That's it. Where is the weapon banner? Where's the weapon banner? I forgot about a weapon banner, yeah. But I think that's about it. Tapos na. Aww.